月2日，林志颖妻子陈若仪晒出两张照片，称谢谢 Christy 阿姨来看，我们陪我们玩，双子星玩得好开心，宝贝们都好喜欢钟丽缇阿姨。钟丽缇与林志颖家的两个宝贝亲密互动，拍合照，其乐融融。照片中钟丽缇与陈若仪及两个双胞胎儿子同框，十分亲密，关系融洽。两个双胞胎也长大了许多，软萌可爱，和 Kimi 长得十分相像。钟丽缇还和两个孩子趴在一起玩游戏，耐心又温柔。随后钟丽缇也评论道， Christy 阿姨好开心好开心，可以跟你一起玩，你们太可爱了，下一次我会带 Jaden 和 Kelly 姐姐来台湾，我相信 Kimi 哥哥也蛮想他们，爱你哦。陈若仪则回复道，我们等 Jaden 和 Kelly 姐姐来玩哦， Kimi 哥哥一定会很开心的。